好，今天呢，我要来拍一下从我新房间，如果要骑以前那种共享的单车到学校的路线到底是怎么样。我现在正在一个共享单车的站，这边是一个算是比较小的一个火车站，然后这一个站是离我住的地方最近的一个单车站。那从这边骑到学校的话，经过的路线跟以前蛮不一样的，因为现在住的地方跟以前算是相反方向，所以路线基本上是完全不一样。然后会经过的路段也差很多，像以前都是骑在马路上，但是新的这个路段呢，我已经大概骑了2-3次了，已经熟悉了。基本上有很大一段是在那个公园里面，所以骑起来还蛮舒服的。那今天呢，我是挑了一个假日，所以街上都没什么人，等下就慢慢的骑过去，记录一下这个新的自行车路段。好，为什么要在这一站稍微停下来呢？因为我刚刚借的这一台电辅车啊，不知道是怎样故障了，它的马达没有在作动。那电辅车马达不转的情况下骑起来，是比一般的就是正常的脚踏车还要累。所以呢，我现在换成正常的脚踏车，等下继续骑过去。那这一条路继续骑过去呢，就会正式的到我刚刚讲的那个公园里面。刚刚这边都还算是公园边边的自行车道，等一下就会真的骑进公园里面。好了，这边已经算是在公园里面了，可以看到旁边有很多，这应该是鹅还是鸭子啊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很多动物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基本上一路都会在这个公园里面。
而且他们这里的自行车道有一个好处是，他们的自行车道跟人行道是分开的，所以基本上不会遇到行人需要让人或干嘛的。就这条路上只会有人，只会有车。补充一下，刚刚讲的车是指脚踏车啦。这条路上是不会有那种摩托车啊，或是什么汽车的，是只有脚踏车可以走这里。好，那过了这条马路呢，就是学校了。学校就在对面。好，现在已经到了，把车停好了。那其实最后的这条路过来呢，是跟以前一样了，以前也是会从这条路过来，只是呢，以前就是从最那边慢慢骑过来，那现在的话呢，是从对面这样绕一圈过来，因为我的方向是从那边过来。好，基本上这就是这一次骑单车的路线。那等一下回去呢，我就不再重复拍一次了，因为路线是一样的。但是如果有看到什么特别的东西，再拿出来拍。好，我回程呢，打算坐车不骑车了。因为我突然想到，如果是搭车的话，会经过旁边这边，也就是盖了10几年还没盖好的斯图加特新火车站。那这一个半圆形的建筑呢，就是以后新的火车站入口。以后火车站就是改成地下化了，所以原本现在的车站是后面那个有一个高塔那边，那个是现在的车站，然后它是平面的。那以后呢，就会改成地下的。出入口改成在这边，以前的话是要从这个塔往左边走，那边有一条马路，那边才是出口。以后就改到侧边这边，所以等它这个新的车站盖好之后，斯图加特主火车站到我们学校就会变得很近。我们学校就在这边，差不多这个位置。那以后如果出口在这边的话就很近了，但也不知道到底要盖多久才会盖好。已经盖了10几年了，还盖不好。